好，来，我们现在就要开始来讲我们的肖邦了。很开心，原来这么多人都认识肖邦，你们都知道肖邦的音乐。但是我们来介绍一下肖邦这个人的生平故事。如果你认识他多一点，也许你在谈他的作品的时候呢，你会更有感觉。好，我们现在来看看咯。所以来，肖邦呢，我们亚洲人呢又特别喜欢称他是什么？钢琴诗人。这件事情你跟美国人讲，他们可能不太清楚，因为他们没听过这个形容。但是呢，亚洲人，我指的是中国、日本、韩国，我们喜欢说呢，肖邦是钢琴诗人，因为他的音乐风格有一种纤细敏感的风格，像诗人一样，非常的温柔，有时候是多愁善感的。等一下我们会听哦，然后我会告诉你们，不管是弹奏肖邦的音乐，或是你在聆赏他的音乐的时候，有什么重点可以注意。来，我们看这是肖邦的画像。你看看，他出生于1810年，然后1849年的时候过世，所以呢，他其实是英年早逝，哎，他大概39岁就过世了。但是他在短短的39年中，留下了非常多重要的钢琴作品，到现在还是深深的影响了我们的音乐。那我们接下来看有一些关于肖邦的比较重要的事情。来，我们现在看到右边，这也是肖邦的画像。他是一个很纤细，然后长得瘦瘦的年轻人。然后呢，这位年轻人呢，他从小非常喜欢画画，所以他不是只有音乐才能而已哦，他有非常高的艺术天分。另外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呢，是，第一个问题我等一下问大家，肖邦是哪里出生的呢？来，我这边写了 Polish pianist。Polish, Poland 是哪里啊？Poland 是波兰，对不对？所以这是欧洲的一个小小小小的国家，波兰，这是很重要的。为什么呢？待会儿老师会继续告诉大家。然后呢，Poor health，肖邦呢，他一向最著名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他身体不好，所以呢，他一直是这样细细瘦瘦的，弱不禁风。然后呢，有时候其实你从他的音乐里面。也可以听到这样的特质，好像不是这么健康，不是这么勇往直前的。很多时候呢，好像这个音乐推进要往前进一点了，然后又缩回来，好像哦，这个人身体体弱，所以他的音乐风格在表现的时候也没有这么的直接了，这样。是，然后再来呢，我们刚刚讲了说呢，他的音乐作品是有一种诗意，非常像诗人在写钢琴作品这样子，非常敏感。然后呢，短短的曲子里面常常包含了非常多的个性，有很多的情绪在里面。待会我们要告诉你到底要怎么欣赏这样子的作品呢？来，我们再来看这张照片，很漂亮吧？这个是肖邦他在波兰的出生地。现在呢，已经变成了一个博物馆，大家要付门票进去参观的一个地方。然后呢，肖邦呢，他一辈子都太爱他自己的祖国了，所以呢，短短的39年中呢，他为了祖国的音乐做出很大的贡献。那波兰一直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启发，最重要的灵感来源。然后你看哦，是，Eason 怎么了？这是啥？哪个是啥？这个图片吗？这个图片是他那个在波兰的旧家，然后这个是他的一个statue，他的一个雕像。好，然后呢，我刚讲到一半，对不对？来，我们看肖邦几岁的时候就离开了他最爱的波兰啦？21岁哦，所以他21岁离开了他最爱的家之后，就再也没有回去过了。为什么？因为那时候有战乱。因为战争的关系，他离开波兰去了法国，之后他就没有再回到他的家了，一辈子都想家。所以这边写一个 homesick，一辈子都好想家，对不对？然后等一下来跟大家介绍呢，他在这么想念家乡的这个过程中呢，他以自己的祖国为灵感来源，到底写了多少跟波兰相关的音乐？好，我一直讲波兰，意思是什么呀？等一下要考你们，肖邦到底是哪里人喽？好吗？我们要把它记起来。谢谢，谁帮我画的重点？Good job。好，来，我们再来看呢，肖邦呢，我刚刚说他21岁离家，对不对？哎，这张漂亮的图片是什么呀？看看哟，所以呢，这张漂亮的图片呢，代表了肖邦离家以后，他在巴黎的生活是怎么过的。那我们上礼拜有讲过啊，当时的音乐家很重要的一个收入来源，或是很重要的一个展演场所，就是在贵族或是有钱人家里的音乐会。
贵族呢，他们喜欢在自己家里呢，广邀当时所有的社交名媛、所有的名流都会聚在一起，大家在这里 social，在这里一些社交活动、聊天、彼此认识。然后这个时候呢，他们通常都会邀请当下最有名、最优秀的音乐家在那儿表演。但是这个音乐家可不是背景音乐，这个音乐家会是当时的主要重点。所以，像你现在看到这张图一样，所有人就会聚精会神的坐在钢琴旁边听这个音乐家演奏。所以，肖邦刚开始到巴黎的时候呢，他就是靠这样子为生的，而且慢慢的打开了他的知名度。那除了在这样的音乐会，这个东西叫什么？沙龙音乐会 （salon），这个东西在古典音乐史上非常重要，因为很多的音乐家都是靠着这样子的音乐活动呢，慢慢的出名，然后才有办法啊。写作这么多新的作品，甚至后来靠着出版这些作品呢，来当做一种维生的方式，变成一种收入来源。然后呢，肖邦呢也是一个钢琴老师耶。想想看，如果肖邦是你的钢琴老师，会怎么样呀？来告诉各位学钢琴的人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哦。当时的那个习惯里面呢，钢琴课一个礼拜要上几次？你猜，有人要回答我吗？一个礼拜要上几堂钢琴课呀？100堂天天都上，100堂，天天都上，是不是？谁回答了天天都上？是谁的回答？太优秀了，100分，没有错，Sunny，谢谢你，谢谢你，Sunny刚刚帮我回答了，对不对？太好了，没错，当时呢，钢琴课是每天都要上的，所以呢，钢琴老师每天都要跟你碰面，每天陪你练习，你就会进步神速，对不对？所以肖邦那时候呢，在巴黎的生活是这样过的哦。他每天呢，睡到中午12点，然后呢，就去教学生教钢琴，教下午教了几个小时之后呢，晚上呢，就去这个 salon，他去表演，表演到半夜12点1点再回家。这是他当时很重要的生活。好，我听到有人要问问题，是不是？是 Sunny 吗？还是谁？是我。Sunny。哎，我讲一下名字好不好？我没有办法马上找到你。是 Eason 是不是？好，Eason 什么问题？就是我每天得要练1个小时。是，太好了，这里很多人都每天要练1个小时的琴，对不对？可是喂。我刚刚讲的是每天都要上钢琴课。好，Emily 也说了每天1个小时，你们太优秀了，身为你们老师真幸福，都要好好练琴，对不对？好，来，我们要继续往下喽。所以你现在知道了肖邦最重要的生活是什么？教学生，然后呢，就是演奏他的钢琴。但是在这部分呢，他其实做了很多非常优秀的作品。我们等一下慢慢开始听了。来，最后一个故事，应该不能讲最后一个故事，但是很重要的一个故事，你们一定今天听完了会记得的，就是关于肖邦的心脏。有些之前跟我上过的小朋友丁丁 Emily，你们可能记得我要讲什么，但是我今天要讲更详细哦。所以呢，肖邦我刚讲了，他是太爱自己的国家波兰了，所以他21岁要离家前呢，他随身携带了一个小瓶子，在小瓶子里面装满了波兰的土壤，好吗？里面有这个 soil，所以带着这个土地的这个土壤呢，这个沙子，他就带着一辈子都带在身边。所以在他过世的时候呢，他的很多好朋友也帮他了这个忙，很多朋友都从波兰带来了波兰的土壤。然后呢，在埋葬肖邦之后，把这些土壤呢撒在这个坟墓上面，当做完成肖邦的一个心愿，让他可以让自己呢安息在那个波兰的土壤底下。然后呢，另外一个有一点点惊悚的故事呢，希望不要吓到大家。肖邦呢，他过世前呢，许了一个心愿。然后他的朋友们也的确对他非常好，他们试着完成了这个心愿，就是，肖邦那时候希望呢，他死后，他的朋友们可以把他的心脏挖出来，然后把他的心脏带到波兰。他坚持他要埋葬在他心爱的土地上，所以真的哟，他的朋友们真的把他的心脏想办法就这样运回，从巴黎运回到了波兰。有一点点辛苦，其实你知道吗？现在这个心脏呢，来，我等一下给你们看一下照片。现在这个心脏呢，来，这个左边的照片呢，是他在巴黎的坟墓。但是我们现在看右边的这个照片呢，就是在波兰的这个教堂，在华沙，这个地方呢，就埋了
肖邦的心脏。那现在这个心脏也是大家去波兰玩的时候必须要去的一个景点耶。然后呢，大家就对着这个心脏在研究，所以肖邦那时候过世的原因到底是什么疾病呢？他们研究这个心脏上的纤维，试图想要找出原因，但是没有人敢打开这个瓶子，因为他们害怕一旦打开这个瓶子呢，里面的东西接触到空气了，这个心脏就会被从此永久的破坏。所以这个直到现在还是成谜，肖邦真正的死因是什么呢？可是这个心脏现在呢，大家把它像某一种珍宝一样的供奉在那边，大家以后有机会去波兰的时候可以去看看，一个是肖邦的故居，一个是肖邦埋葬心脏的地方。然后接下来我们短暂的讲了一些故事了，对不对？有些人如果上礼拜有听课的话呢，我们上礼拜讲了一点点肖邦的爱情故事，老师今天不会再重复一样的东西了，我们简单带过就好哦。可是呢，爱情故事啊，肖邦那时候也是为了他自己的爱情写了一些作品。我们上礼拜六讲了，当初呢，他的初恋情人没有办法跟他真正的订婚之后呢，他就写了一个华尔兹舞曲，写给他的情人玛丽亚。然后你现在看，英文这个华尔兹是这样拼的 WALTZ。我们看一下这个中间这个是法文是什么意思 ？The adieu， adieu 是法文的什么意思？拜拜，再会 ，farewell， 再见的意思。所以呢，他写了一个名为《再见》的这个圆舞曲，献给他那时候无缘的这个初恋女友。然后直到他死后呢，在他的身边有一个收藏一个小箱子里面呢，这叠谱呢就跟他那时候跟这个初恋女友的信件绑在一起，然后完美的像这样，像这个照片这边给大家看的一样珍藏起来，上面写的这是我人生的悲剧。但是呢，这个我们上礼拜跟大家听过了，今天就会先略过。那我们上礼拜也稍微讲了一下，现在市面上呢其实可以找到非常多跟肖邦相关的电影，有些东西呢你其实在 YouTube 上就可以找到了。那肖邦很有名，谢谢谁帮了我画了一个箭头，太好了，这个就是他的那时候的情人叫乔治桑。今天呢，上礼拜乔治桑我没有讲这么多，今天会讲多一点点，因为我们今天听的音乐会跟乔治桑有关。好，乔治桑呢他比肖邦大了几岁啊？大了6岁。这个女孩子，对啊，什么医生？你说是这个 music 吗？对，我们等一下会听跟这个乔治桑有关系的音乐。好，来，对不起，我再回来这一页哦。乔治桑呢，大了肖邦6岁，所以我刚刚讲了，肖邦是一个身体不好的人，对不对？乔治桑跟肖邦谈恋爱的时候，像妈妈一样在照顾肖邦，所以呢，照顾他的生活起居。所以呢，肖邦呢，在跟乔治桑在一起的这几年间啊，作品量大增，写了非常非常多的创作。其实这跟乔治桑不无关系，因为身边有一个人不断的在照顾他的生活起居。然后等一下我会放一个曲子呢，这里应该有人哦，丁丁跟 Emily 会知道，小狗圆舞曲呢其实跟乔治桑有很大的关系哦。来，我们等一下会来一一介绍。好，来看这个照片，我们恋情很开心，对不对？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稍微简单讲一下肖邦的音乐，讲一下下我们就要开始听咯。那来，我们来看，对，我们现在列了很多名字，看起来有点害怕，对不对？不要担心，我们今天会讲一点点。像我们上礼拜呢，只讲了一个华尔兹是什么，对不对？三拍子的一个舞曲。所以今天我们要继续往后讲。来，我现在这边列了 Mazurka 是马祖卡舞曲， Polonaise 是波兰舞曲。这两个东西哦，听光听名字就头痛了，听起来很复杂。你只要记得我刚刚讲过，肖邦呢，他因为太思乡、太想家了，他写了非常多跟自己波兰有关的曲子，就是我现在讲的这两个啦。马祖卡是波兰的一种特殊的跳舞方式，特殊的舞曲。今天不会讲太多，希望以后呢上课的时候可以跟大家解释的更详细。波兰舞曲呢，等一下我会让大家听哦，它有一种特殊的节奏。那这个就是代表波兰的一个音乐，我等一下放给大家看。还有，第三个是夜曲。如果小朋友礼拜二有上韩妮老师的课的话，韩妮老师有讲过什么是夜曲哦。夜曲是一种在献给夜晚的音乐，对不对？所以总体而言呢，夜曲这种音乐形式呢，它是比较悠远的，比较缓慢的，像在夜晚
夜晚冥想的时候呢，想象的一种声音。那这种曲子其实最早是受到爱尔兰的一个叫 John Field 的一个作曲家影响。韩妮老师上次有讲，我简单带过就好，等一下要带大家听到底是什么意思。哎，太好了，不管是谁在帮我画，你可以帮我把中间我们刚讲的两个重点画起来吗？所以是 Mazurka 跟 Polonaise， 对不对？第二行的这个是今天的重点哦，还有第三个也是今天的重点，夜曲，我们等一下会来听。下面还有好多好多奇怪的曲子，各种不一样的特殊的名词，我们有机会会一个一个讲。好，对不起，是谁在讲话？名字报出来好不好？我没有办法马上找到你。医生，好，医生怎么了？对啊，这个是这个曲子吗？对，我们等一下呢要我们马祖卡是重要的波兰曲子，但是我们等一下要听的是后面的这个 Polonaise， 是波兰舞曲，还有第三个这个 Nocturne 夜曲，我们待会儿会听。但是在听之前，我想要跟大家，好，我们画起来了，这两个是今天的重点，对不对？好，来，再来，我请大家看一下这个节奏，下面我刚跳出来的这个节奏是什么？它很重要哦。好，这次换老师自己来画，我画了这个，来，我圈起来这个节奏，蓝色圈起来这个节奏是什么？如果我现在拍给你听，它是踏地力踏地地地踏地力地地。这个节奏呢，待会儿我要放我们的这个波普曲给你听的时候，对不起，是谁在讲话？我没有听到。就是我知道这种 note， 我知道这种 note 是啥。好，太好了 ，good， 好。我们呢，等一下要听这个曲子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咯，因为我们这个波兰舞曲啊，波兰舞曲会听到不断的听到这个节奏。好，来。等一下，老师的电脑卡住了，对不起。好，来，好，我们等一下来听我们的波兰舞曲哦。然后再来，我稍微讲一下好了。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来，我问一下大家，现在是看得到我的 PowerPoint 的吗？可以，对不对？因为可以。好，太好了。因为老师现在电脑完全卡住了，我的滑鼠完全动不了，不晓得为什么，没关系，我就一边先用讲的哦。好，来，所以我刚讲了这个波兰舞曲，蹦蹦蹦蹦蹦哒，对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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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我们等一下要听这个曲子，那这个曲子呢，你就会听到不断的听到这样的一个节奏，好吗？好，等一下哦。不管谁在画，可不可以先你，请你先停一下下，好不好？来，好，请问大家现在看到的是我吗？还是你看到的是 PowerPoint？ 我还是看到 PowerPoint。好，太好了。来，老师现在有点问题。好，老师现在有点问题，我的滑鼠一直出不来。没关系，来，我先继续哦。好，回来了，不好意思。来，我们继续往下。哦，有人已经帮我在下面画了重点了耶。好，来，我们再来要讲。等一下，我们在听这段音乐的时候，有两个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我们有两个铃响重点。有人帮我画的乱七八糟啦。来，所以是什么呢？第一个重点是 pedal 就是你的踏板。其实肖邦呢，他有讲过这么重要的一句话哦，他说。踏板呢是钢琴弹奏钢琴的灵魂，所以你如果要把肖邦演奏的很好呢，势必一定要有非常好的控制，能够处理你的踏板。这个希望以后我们可以再细细的跟大家分析。但是今天呢，先讲的这个是弹性速度。好，弹性速度是什么意思 ？Rubato， 哎，记起来哦 ，Rubato 绝对要记起来，因为等一下要考大家。什么是 Rubato？ 我这边旁边写了一个中文解释，弹性速度。它是什么意思？它其实意思是一种你在处理音乐的时候有一种 push and pull， 所以你会不断的有这个音乐的推进，有一下子快，一下子慢，一下子快，一下子慢，可是是在合理范围里面的这样的处理。那再简单讲一下是什么意思？如果我们今天唱小星星，我们唱。完全的照速度，它是bum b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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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m。我今天要把它变成 rubato 的处理，我可能会一下子快，
一下子慢，我就可能变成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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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全脱离了原本的节奏的变化。但是呢，肖邦的弹奏里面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它提供了音乐上的一种特殊的情绪，好像特别的敏感，但是又特别的自然，好吗？我们等一下会来跟大家听一些音乐的时候，会跟大家分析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来，我们再来又看咯。今天呢，我们要介绍肖邦，他太重要了，所以呢，世界上呢有几大钢琴比赛之一，最重要的之一呢叫肖邦国际钢琴大赛，所以是一个钢琴大赛，我等一下考哦，它是钢琴大赛。1927年的时候第一次开始有举办，那从1955年之后每五年就会举办一次。这个钢琴比赛非常非常的重要，它为什么重要呢？非常多的钢琴家他在年轻的时候想要出道，想要出名，他一定需要在各大钢琴比赛里面先得名。来，我们现在要看哦，第一个要给大家看的这个是钢琴女王阿格丽西，这位非常著名的女钢琴家。待会我要放她影片的时候会告诉大家更多关于她的故事。另外右边的这个，很多啊，今天来参加的小朋友们，你们爸爸妈妈一定会认识她，李云迪。李云迪呢，在2000年的时候呢，一举得下了肖邦钢琴大赛的冠军第一名，然后所以那时候引起轰动，因为他身为一个中国人呢，竟然拿下了肖邦钢琴大赛的冠军。那时候啊，大家觉得实在太了不起了，举国欢庆。那当然现在李云迪呢更着重在影剧事业上面的发展，但是待会儿会给大家听一下他当初年仅18岁这么年轻的小孩子竟然可以拿下全世界最重要的大奖之一的时候的演出，我们等一下让大家看一看。然后呢，小狗华尔兹，我刚刚看到丁丁跟那个 Emily 有稍微微笑一下，因为你们晓得了。小狗华尔兹呢，等一下会让大家听哦。那时候啊，肖邦在作曲的时候，他的那时候的女朋友乔治桑就在旁边这样子看着，看着自己男朋友在写曲子，对不对？然后呢，旁边他们养的小狗在那绕啊绕啊绕啊绕圈圈，咬着自己的尾巴绕圈圈，绕绕绕绕绕。所以呢，后来呢，我们帮这个圆舞曲，短短的圆舞曲，我们取名叫小狗华尔兹。实际上啊，你在美国跟人家讲小狗华尔兹，大部分人不知道你在讲什么，你要说 minute waltz， 因为美国人记得是说啊，这个曲子呢一分钟内可以弹完的意思，就是它非常的短， minute waltz。 小狗华尔兹这个匿名呢，其实就是在亚洲比较出名的讲法而已。好，但是这个非常有趣。好，所以来，再来呢，我要开始跟大家来分享一些，我要先让大家看看我的脸然后我们再来要进入到我们音乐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哦。来，首先呢想给大家看的是这个，我刚刚说了李云迪身为一个18岁的小男孩，他竟然可以一举得下最重要的大奖之一，这是2000年的时候的肖邦钢琴大赛。然后我们今天要放的这个版本呢，他要弹的这个曲子呢是肖邦有一首曲子，他的那个大波兰。所以前面你会先进到一个短暂的非常非常有气质的缓慢纤细的一个慢板的一个段落，有点忧郁，似乎有点欲语还休，好像想讲什么话没有讲完，含在嘴里，就是有点含蓄的一种表现方式。那年仅18岁的李云迪当时表现得很好。然后我会跳到后面的快板的段落，我刚刚告诉大家了有一个波兰的节奏，等一下会听到，你会听到李云迪弹这个段落。好，来，不管是谁画的，把它擦掉吧，好可怜哦，帅哥被你们画成这样，对不对？好，来，我们来听一下这一段，我等一下会快转，先让大家听一下前面慢板的段落。这是当时比赛的现场录音哦。
听这个段落花材。记得老师刚讲了一个叫 rubato 的东西，就是你在速度处理上呢，你在弹奏的时候会 push forward and then pull it back， 有一个速度上的拉扯在处理你的弹奏。刚刚你会听到很多，它好像有时候要变快的，但是马上又拉回来的这种，处理方式。所以就是我刚讲的这个比较快比较慢板的段落。那老师再来呢，直接跳到我刚讲波兰的节奏到底是什么呢。来，我们来听这个段落。所以你会马上听到我刚刚跟大家解释过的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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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一个这个基本的波兰舞曲的节奏。现在左手你听到一个蹦哒哒哒哒哒，蹦哒哒哒哒哒，那个就是另外一种波兰舞曲的变形，但是基本上你会听到那个哒哒哒哒哒哒，原本的那个节奏型还在。希望大家有机会可以去完整的来听这个曲子，这个曲子太精彩了。我们来听一下最后的结尾就好。来，他的表现实在太精彩，所以当初呢，台下的观众是给他热烈的掌声。
精彩的演出，你必须想象当时年仅18岁的一个小孩子，他可以在世界上最重要的舞台之一有这样的演出，真的是非常的惊人，对不对？好，再来呢，我们要稍微听一个轻松一点点的曲子，来，我刚刚讲了有一个东西叫小狗圆舞曲，对不对？小狗圆舞曲呢，其实是我刚刚说了，它其实呢，朗朗弹的。对，我要让你听朗朗的版本，没错。来，小狗圆舞曲呢，其实是我们亚洲人对它的称呼，一般人其实呢都是叫它 minute waltz， 因为呢希望可以一分钟内弹完。来，我们来听听看朗朗的版本。它非常的可爱，然后你在那个中间不断反复的过程中呢，可以想象它在描述在不断绕圈圈的小狗。这是一个比较好玩的一个处理方式，对不对？好，不管谁在画哦，你这样不断画的过程啊，全部都会被录起来耶，这样大家都看得到你在乱画，对不对？我们先不要画了。谁在画呀？对，请不管是你谁在画的，我们停止咯。好，来，我们最后啊，简单的听一个短短的曲子就好，然后今天就差不多结束了，因为每个礼拜呢，只跟大家相聚40分钟。好，我们看一下。其实呢，古典音乐并不是只有在西方这么的出名。来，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过有一个漫画改编成的动画叫《交响情人梦》。老师跟你们差不多年纪的时候啊，曾经这个东西很出名。它是呢，漫画在描写一堆学钢琴啊、学各项乐器的，学生们他们练习的过程。这是一个动画的版本，但是这个呢是肖邦的练习曲。来，我们来听听看肖邦的练习曲。它是不是不再只是手指的练习，它其实有很多音乐的表现力，好不好？来，我们要听咯。机会弹这首曲子的时候就会知道这个曲子啊技术上真是太困难了，好吗？来，我们今天呢，来，我们先回来，本来还希望让大家再听更多的曲子，但是没有关系。好，先跟大家讲一下哦，下次上课再乱画的时候，我们要来点名看看到底是谁了，好不好？希望你不要打扰大家。好，来，我们再来看一下
来，大家回答一下，上礼拜呢这个问题大家都没有帮我，很少人帮我回答。我现在丢出来一个问卷，来，我要来问大家问题了。我们刚刚介绍了一些东西，来复习一下，你记不记得？第一个问题，肖邦是哪里人呢？他出生于哪里？第一个选项是波兰，第二个是 France 法国，第三个是 Germany 德国，第四个是英国。来，请你帮我选一下哦，到底是哪个答案？好，选完了吗？到底是哪一个国家？然后第二个问题，来我们看一下 ，Horn competition was named after Chopin。下列哪一个国际比赛是以肖邦命名的呢？它是肖邦小提琴大赛，还是肖邦钢琴大赛，还是肖邦作曲大赛？来帮我选一下你的答案，好吗？看一下是哪一个哦。来，最后我们看一下第三个问题。第三个问题算是我们今天讲课的重点。我刚刚讲了，我们在聆赏肖邦的作品的时候的重点，在看看钢琴家演奏的时候的 rubato 弹性速度是怎么处理的。来，我们看一下选项第一个呢，他说是 flexible tempo treatment， 所以你是自由的在处理速度，你在合理的范围里面呢，一下子快一下子慢。然后呢，第二个选项是 strictly on time， 所有的速度都是非常严谨而且固定的，不会有太多的弹性变化。来，帮我回答，我现在0%投票哦，你们还没有帮我回答完。来，我们好好的把它回答完。好，所以呢，再来跟大家边回答的时候，我在检查哦，怎么都没有人回答。来，我们把问卷回答完，等于是复习，对不对？好，然后呢，好，我们要边回答哦，有人回答了，太好了，谢谢你们，要慢慢回答完。所以呢，答案是什么呢？来，我们公布一下下。第一个，我们刚讲波肖邦是哪里人呢？来，小朋友回答我，哪里人 ？Ryan 跟 Henry 手举好高，是哪里人？我听到有人要回答吗 ？Vivian 要回答吗？好，所以第一个问题呢，肖邦出生于哪儿？丁丁，答案是什么？波兰。波兰，太好了，谢谢你，丁丁。好，来，我们第二个问题有点送分题，对不对？有点简单了。下列哪一个国际比赛是肖邦命名？肖邦什么？肖邦钢琴大赛，对不对？嗨 ，Vivian， 所以是肖邦钢琴大赛。Good， 好，壮壮，嗨，好。第三个最难的问题，来帮我回答。所以 rubato 是什么意思？第一个选项还是第二个？第一个哦，所以 rubato 意思是弹性速度。你会听到这个速度呢，时快时慢，在弹奏的时候会这样的处理，好吗？所以听起来会有点会比较有趣。以后小朋友，从今以后你在听人家的音乐的表演的时候，尤其是肖邦的曲子的时候，你就可以观察了，哎，为什么这个人的 pacing， 这个人的脉动速度的脉动一下子快一下子慢，可是听起来好像又非常的流畅，有时候是欲语还休的感觉，但是又显得纤细优雅，好像是合理的处理，好吗？好，今天很开心看到大家。然后呢，我跟大家说一下哦，下礼拜二7点，韩妮老师要讲什么题目？上礼拜韩妮老师讲了《小妇人》（Little Woman） 里面的古典音乐。下礼拜二呢，韩妮老师要跟大家介绍一些女性作曲家，一些 woman composer。因为好多人都知道古典音乐，我们每次分享作曲家怎么都是男生，对不对？所以呢，下礼拜跟大家，礼拜二韩妮老师要分享的是这些女性作曲家。我那时候在写这个文章的时候，实在是太惊艳了，因为有好多女孩子，好多女性作曲家都被大家忽略了，这是很有趣的题目，希望礼拜二还可以看到大家，好吗？好，然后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咯，很开心看到大家。问一个问题，拜拜，开心不看。好，有人要问问题，对不起哦。嗨，丁丁，好漂亮，这是什么 ？Minecraft？ 那么。不是，可以讲一下名字吗？我现在一时看不到是谁在问问题。Ryan， 好，等一下我找一下 Ryan 在哪里。Hi Ryan， 对 ，Ryan 问题是什么？我根本从我的。Ryan， what's your question？ Why you have to leave his home？ What？ Why you have to leave his home？Oh, why did he have to leave home? Okay, that was because at that time he wanted to have a better musical career. But then, because there was war, 那时候战乱，
苏俄那时候在攻打波兰，波兰那时候想争取独立，所以他们两边一直在打仗。那因为打仗实在是太不安定了，所以他只好先暂时离开他的国家，才有办法开始他的音乐事业。这样我回答，这样有听懂吗 ，Ryan？ 可以吗 ？Yes。好 ，OK， good。刚刚还有别人问题的吗？没有了，是不是 ？OK， 好。No。Emily 是不是 ？Emily 有问题吗？No， 哦、oh, ，No，OK，、okay, 好，没有就好 ，OK， 好，那大家都没有问题了，老师要离开喽。好，很开心今天看到大家，希望周二还有下礼拜六都还可以再看到大家。周二的题目是女性作曲家，然后呢，周六换我了，那个另外一个题目我会再跟大家分享，好吗？好了，那我要结束喽，谢谢大家来。It's not until you fall that you fly. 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 you're unstoppable. Take a shot, chase the sun, find the beauty.